当年黄珊珊选台北市长的时候，根据民众党内部知情人士讲，其实大家都很不乐观，也很不看好，但是黄珊珊却有办法硬撸，让柯文哲愿意让他去打这样必败的选战。其中仰赖的很大的关键就是黄珊珊拿了一大堆手机民调跟柯文哲讲说我第一名，所以你看哦，黄珊珊那时候到处说什么我民调第一，我民调第一，然后黄珊珊说我民调第一，来我们看一下黄珊珊当年民调多少，来民调显示黄珊珊 33.7， 蒋万 33.2， 说黄珊珊第一哦，来哦，来我们看看，继续看黄珊珊当年民调第一的新闻多少，来 quick see 黄珊珊夺第一，黄珊珊夺第一，有没有？当年都是这样，黄珊珊第一名，黄珊珊最强。来，黄珊珊第一，黄珊珊第一，来，黄珊珊冲第一。各位，这是当年哦，39%哦，黄珊珊民调第一哦，当年用多少这种手机民调？黄珊珊都刷第一，最后下场是什么？黄珊珊当年都刷第一，最后下场是什么？最后下场是最后一名，最后下场是吊车尾，代表说他就是来乱的，差点害死蒋万安，差点让陈时中当选。他宁愿搅局，宁愿说谎，宁愿拿假民调，然后呢，差点让陈时中当选。来，黄珊珊得票 25.14， 他不是说第一吗？为什么最后一名？各位你看懂了吗？现在他完完全全要一模一样的方法害死柯文哲啊，拿一大堆魔法民调，拿一大堆手机民调，虚假民调，然后今天跑出来说我3-3，我第一名，柯文哲能够边缘化侯友宜，讲一些自己都不相信的好谎话，然后用党内的年轻人战狼派开始洗脑。柯文哲如果选到底，结局就会变成黄珊珊，因为黄珊珊有一模一样已经知道失败的方法，要害死柯文哲。各位有一句名言啊，就说你不要重复同样的方法，却期待不一样的结果。不要重复同样的方法，去期待不一样的结果。黄珊珊现在就是把自己失败的方法复制到柯文哲身上，要害死柯文哲。好，那现在讲完了，柯文哲必败无疑，那黄珊珊他可以做什么？黄珊珊没差啊，黄珊珊他会当什么？他不分区欸。各位，我就问你一件事情好了，柯文哲选到底，然后身败名裂落选，然后让赖清德当选，黄珊珊当不分区，然后底下还有关键少数，蓝绿白三边都没有办法过半，这时候这关键少数有一个决定性的影响。黄珊珊想的是什么？想的是当副院长嘛，他跟任何一个政党合作都可以当副院长嘛。那各位，你觉得黄珊珊会跟谁合作？请问国民党会跟这个人合作吗？国民党会想跟黄珊珊合作吗？黄珊珊把一切事情都毁了，然后会想回过来跟他合作吗？黄珊珊会想跟国民党合作吗？不要忘了黄珊珊叫什么呢？黄珊珊当年是把高嘉瑜挤走的小英女孩，到现在为止蔡英文还在修理高嘉瑜。黄珊珊哥哥是谁？黄树光，黄树光是谁？蔡英文的爱将，国安会的资委。黄珊珊最后会跟谁合作？他如果跑去跟民进党合作了，带着他的33不分区，各位，我先讲民众党的不分区名单，这是民众党内部的不满说多数都被黄珊珊人马把持刚才在记者会上，他也被问到，他说什么没有啦，我就一票而已，这不关我的事啦。他说只是我介绍的，就是黄珊珊人马。那请问黄珊珊在柯文哲落选之后？然后自己担任不分区角逐副院长，然后底下又一堆33不分区，请问接下来一个动作柯文哲会怎么样？柯文哲会怎么样？阳春党主席能做什么？在立法院有权力的是谁？是黄珊珊。柯文哲不就被架空了？
架空之后，下一步各位你在觉得两年之后柯文哲还会在吗？还是这个民众党又会被黄珊珊夺走了，然后整个民众党又被他毁了？因为黄珊珊不会选举啊，怎么选怎么输啊，所以就算给他搞到手了，他也只会把东西搞砸而已啊。各位你看懂了吗？否则你仔细想一想，黄珊珊为什么要一直阻带蓝白合？对于柯文哲有什么好处？各位不是啊，不用自欺欺人嘛。我就问一件事情，我们刚刚大家都知道了嘛，蓝白不合最惨的会是柯文哲嘛。国民党哪有差啊，侯友宜回去当新北市长，国民党席次四十几席，县市首长继续选，哪有差啊，可是真的没有差，各位你懂吗？因为现在就是这样子啦，席次还会更多。国民党也没有，我看他也没有因为这样有什么的身体不舒服啊，大家还是很好啊。那你黄珊珊为什么一定要把柯文哲给害死？一堆深绿的反串我不管，你那个深绿白粉白人叫我不理了。我很认真的问民众党好朋友，你真的觉得柯文哲独立参选会赢？你觉得柯文哲没有想和，然后还跑去签那一份文件？你觉得柯文哲智商157会被骗？不是，我很认真的问一下民众党好朋友，你们仔细思考一下嘛，到底什么是对柯文哲好的？为什么要这样害柯文哲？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网友的回应。哦，来，各位，这个等一下，那个小编如果有抖内的，把这个东西给我好不好？把那个抖内的这个人家的这个想法跟意见抖那个丢给我。各位，来，最新消息，哦，侯友宜即将在下午召开记者会回应。哦，侯友宜即将在下午2:30召开记者会回应。哦，那我先带你看一下早上的啦。哦，我一直很不想让你们看，但没关系，我让你们看一下。来，这是早上的哈。哦，这是早上的哈，来，各位，你看到这是早上几个直播？这是我们早上几个直播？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个重点？哎，没有看到侯友宜，没有看到侯友宜，也没有朱立伦，也没有柯文哲，只有一个黄珊珊。所以我在这边再次呼吁柯文哲转大人，拜托。因为柯文哲你要思考一件事情，啊，第一个，你现在确实是没人没钱没粮没草，没有错，但是你只要断定决心跟国民党合之后，你想想看，多少国民党的小鸡其实是喜欢你的，多少国民党的小鸡其实是柯派的，你可以借此如何壮大自己的实力。再来，你担任整个首长之后，包括部会首长，包括你的不分区席次拉到最大，当你掌握实权之后，你可以借由这样的机会好好的去壮大民众党。在第三件事情，如果说一个政党的募款能力的问题，你也可以透过第一个国民党的民意代表，甚至是比较友善于白色力量的民意代表，以及有力人士以及专业人士，不需要这个连立委都选不上黄珊珊，这些人都很愿意去站在你的麾下，而届时你才可以真正的把一个政党正常化，把一个政党健康化，把一个政党健全化，不是吗？一个有执政过的政党它才会健全嘛。更遑论对于民众党这个刚成立不久的小党，能够去中央历练是多么重要的一件事情。这件事情完完全全只在柯文哲的一念之间，现在看起来是山穷水尽疑无路，但其实是柳暗花明又一村啊。这个道理所有我们的好朋友观众朋友都看得懂啊，对不对？来，各位，我没有很想让你抗臭抗湿度也不怕干净，闻得到。正在寻找便宜机票 Trip.com 乐意为您服务，下载 Trip.com App 寻找超值旅游优惠。
各位，我先讲一件事情哦，我没有很想要让你听这件鬼扯哦，因为理由很简单。各位，请问一下，这九份民调里面，当初民众党的代表是谁？民众党代表就是关智宇，所以关智宇说关智宇没错，你会相信吗？而且关智宇是业者，他求真公司才成立一年，然后多数都是接民众党的标案、民众党的案子，然后这样的人出来跟我讲，他叫做专家，他叫做学者，他叫做有公信力。来，各位，我直接带你快速看过。来，关智宇这时候在噼里啪啦、噼里啪啦讲一堆，哦，噼里啪啦、噼里啪啦讲一堆，哦，对不对？哦，噼里啪啦、噼里啪啦讲一堆，然后旁边找一个王玉祥。那各位，我就问一件事情好了，你知道他在这场记者会上怎么样露馅吗？他没有公布原始数据、跟交叉分析，还有加权比重。结束了，我讲完了。来，给各位看。好，我现在今天不骂战场小姐姐，战场小姐姐，我现在觉得她无辜，好不好？这个关智宇哦，我就讲了，你要想清楚，你如果要为了赚钱，当破坏蓝白河，帮助黄珊珊的帮凶、历史罪人，你自己要想清楚，你自己想想看，你自己讲的话，业界的人怎么看你？你自己想想看，你讲的话，业界的人怎么想你？完全不敢公布自己的原始数据、交叉分析，号称公开透明的民众党，要求国民党上传，但是不敢公布，澄清也不敢公布，然后球员兼裁判自己审自己的民调，然后千方百计说别人的民调不准，说市话不准。学界认同吗？说市话不准。好笑的是，各国媒体从日本、Nikkei， 然后韩国韩联社、Financial Times， 各国各大媒体，大家都相信市话。好笑的是，你关智宇自己在跟政府用标案的时候做的也是市话。然后睁眼说瞎话，市话的占有率明明是全台湾 72%， 装机率是全台湾 72%， 全台湾 72% 的人家里都有市话，手机明明是3000万，远远超过成年人1900万的数量，但你关智宇就是可以睁眼说瞎话，一个找自己来替自己辩护的，怎么会有真相？各位，你知道科学的定义是什么吗？柯文哲昨天乱讲，科学不是说做两次都一样，科学的定义在于说它具有反复验证性，科学必须要有反复验证性，反复验证性得到的数字才叫做科学，而这个反复验证的意思是说，如同过去的超导体 LK99 到底是真是假，韩国做出来不算数，必须要世界各国，来，我来讲关键的，其他的学者，其他的学者按照同样的方法可有可复制性，这个才叫做科学。请问一下，你关智宇敢不敢把自己的这三家民众党民调原始数据交叉分析所有资料摊在阳光底下，给所有社会大众、给所有的学者来一一做比对解释？他不敢啊，不敢，他躲在后面开始讲假话，开始说别人都是造假，别人都是错的，我都是对的，然后什么都不敢公布。对不对？不敢给人家重新检视。各位，这个叫做反科学。你知道这个民众党今天黄珊珊搞这出记者会叫什么吗？这出记者会叫做我做的就是科学，我是对的，但你不准来检视。
各位，你有看过这个吗？今天你会研发出一个超导体，那你说我得到一个科学创举，但你不可以复制，你复制不了啊，因为那只有我复制得了，我说了算，我说对就对，这不叫科学，这叫做伪科学，这个叫做谎言，这根本不是科学方法，好不好？然后各位来，你看，然后整场记者会里面只有谁？啊，来，你看这边讲记者都没来，又是黄珊珊，黄珊珊拉了两个人，然后黄珊珊说什么？来，我们各位看一下嘛。黄珊珊说：“重请专家检视民调，放大争执点，无助合作，不敢比。”来，我跟各位讲，民众党这一份文件最大的问题在这里。我再给各位看一下这个东西。昨天跟各位讲过的，民众党的黄珊珊魔法是把侯科减掉赖萧，侯科减掉赖萧。他根本不是把侯科比科侯啊，各位，黄珊珊总在说谎啊，先说谎把国民党三份民调弄掉，然后开始讲说是你国民党专家学者的背书，错了，你知道为什么国民党专家学者会同意吗？因为朱立伦跟他讲说都谈好了，那这件事情是不是事实？当然是啊，朱立伦跟柯文哲都谈好了、啊，柯文哲愿意接受游戏规则啊，但是为什么风云变色？因为黄珊珊把关智宇找出来啊，因为黄珊珊下令拒签啊。按照民众党错误的算法，是把侯科减赖萧，减赖萧之后，误差范围只会变更大，误差范围只会变更大。本来你做出来一个数字42，它有可能是 39.1， 有可能是 44.9。然后你赖萧如果是36，它有可能是 33.1， 也有可能是 38.9， 但是你把这两个，如果你要做他们的相减，它的误差范围是 44.9 减掉 33.1， 还有 39.1 减掉 38.9， 就会变成 0.2 跟 11.8、欸、所以这根本不是合约，也不是六项声明，也不是应该要比较的事物，这完全是乱搞。所以你就知道啦，为什么黄珊珊说重新请专家检视，放大争执点，无助的说，因为不敢啊，检视就破功啦。我敢各位保证一件事情，如果说国民党跟民众党9家民调有交叉分析，有原始数据，全部摊在阳光底下，要求整个台湾业界学界的统计专家来看，然后看再对比六点声明的规则来去做评比，绝对是侯友宜大胜。但黄珊珊不敢，他现在保证说，我找来球员兼裁判的人，他说了这个东西没问题，所以就没问题，不用再看一遍了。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维生素 C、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